坐游轮游欧洲到底应该怎么玩啊？大家好，我是何磊，现在我在欧洲的多瑙河上，这里是维也纳。那么乘坐一艘河轮行驶在多瑙河上，沿途游览大城小镇，它是一种非常轻奢的旅行方式。现在呢是欧洲的秋日，大家能看到秋高气爽，连这个爬山虎都是红色的，看到没有？整个颜色非常的丰富，还有瓦豪河谷两岸的风光都是层林尽染。这一次呢，我们的整个行程大概是14天，我们是从塞尔维亚入境，去到了6个国家：匈牙利、斯洛伐克、奥地利、德国、捷克，而且我们在维也纳会停靠2天时间。我们还去到了维也纳的金色大厅，有一场非常精彩的古典音乐会。另外呢，我们每年都有开设很多新的航线，今年年底呢，我们还有日韩的航线，乘坐的也是咱们中国自主建造的最大邮轮爱达摩都号。所以很多老人家如果说大家没有出国的这种经验，语言不太习惯，也想寻求更简单、更放心的、更轻松的这种旅行方式，还是建议大家跟着磊哥一起坐船玩吧。然后粉丝班呢都是给大家做到了1价全含，包含的内容呢，从您的往返机票到签证、吃住玩、景区门票、导游，甚至中文服务，您需要做的就是提前一点时间报名，因为粉丝班呢它的收课周期都会比较提前，11月份到年底了啊。然后我们针对明年的所有的班期要开始预售了，大家可以放心的跟着磊哥，我带您玩转游轮，一起周游世界。